Hello， 国际的粉丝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为大家介绍的就是一系列裙子的系列，让你在夏天的时候穿着不会像牛仔裤这样的闷热。那我们就先请熊来帮我们做介绍喽。然后第一件的是 Zeta Hack 的橙橘 A 字长裙，然后它这件的特色是它的前面有一个排扣，一个跟它颜色有对比的一个排扣，然后在腰部的部分呢，你可以搭一个腰带来衬托出这件裙子的特色。然后第二件的是 GD 的独家卡其过膝造型裙，然后它这一件呢就是有很多打折的线条，然后腰间的部分可以绑带，然后去调整你腰部的大小，然后它在下摆的部分都会有做一个稍微收的部分。然后接下来这一件呢是Model.com 的军绿时尚造型长裙，然后这件其实是跟刚刚这件是同一个款式，只是它是军绿的，然后是一般尺寸。至于可以看到他们的特色，然后他们其实都有附做口袋，然后可以让您放东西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这件是凯西千鸟细纹长裙，然后这件的特色就是它的那个很就是有很多千鸟纹。然后也是也做绑带松紧腰的，然后下摆的部分也有做稍微收的部分，然后它这边呢也是有做口袋的部分，可以让你放东西。好，接下来就是要请小孩帮我们介绍。然后我们接下来看到这一件呢、是凯莉缎面的一件短裙绑带剪裁，那你可以看到它的下摆做这边是有做一个松紧带式的设计，然后像这一件的裙型，它比较属于窄裙方面的，所以比较建议那种大腿围比较细的女生穿。那像后面啊，它有一个做蝴蝶结的绑带设计，那一般的裙子都是做在前面，那我们这件其实设计是你可以绑在后面，你也可以把它拆掉绑在前面，就是其实还有两穿的穿法这样子。然后它的布料是属于比较缎面比较亮的，那你穿出去的时候，在太阳光底下是非常比较耀眼的。然后看我们下一件，这是这是 Lafortey 的卡其短裙。那像这一件，它是做荷叶式的，它是像这样一层一层往下延伸的。那你穿的时候，因为它的裙子比较短，那我们里面有做一个比较安全式的设计，就是防止你曝光这样。那像这个、我们旁边有做了一个比较长的一个缎带，其实你可以这样直接放着，你也可以在上面加一个闪亮的钻石或配件，其实这样都会比较亮眼。那如果像这些裙子上半身，我会比较建议就是可以搭一些比较素的衣服，像这些有些都比较复杂，你就可以搭素一点的 T 恤啊、针织衫等等，让你穿出去夏天比较不会那么闷热。然后颜色啊，其实你可以选择比较安全色系，比如说黑色啊、白色，然后或者说你会觉得裙子这样太单调的话，我们可以选一些比较有设计感的一些上衣这样。那我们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，拜拜。